一样东西我折回来了，你看这个辣椒，咦，重可强，多新鲜！茄子都折那些，那些小的很我们折。豆这几个茄子也都够了呀，还有这个豆角，咱今儿个中午做那个茄子烧豆角吃。这个菜看我尝，它也不老窝咱们这个菜。一会儿炖个鲫鱼汤。走，给盆子上。今儿个你掐的这个豆腐菜可强，水灵灵的，做个汤正好。哦，洗一会儿你好走。走。今儿个中午都吃这2盆菜，先把米饭蒸上。今儿个做一个鲫鱼汤，豆角烧茄子，再炒个肠。这是妈弄的那个红薯干儿，炒一个。这一茬豆角终于要吃过去了。烧点油。今儿个的茄子我不削皮儿了，嫩得很。鲫鱼汤先炖上。这茄子我给它过了一下水，放点这个玉米淀粉，给它拌匀。切点这个料头，先将这个茄子豆角过一下油，调个料汁儿，长点盐、味精、十三香、蚝油、生抽、老抽来点，加点水给它拌匀，拌匀都可以了。豆角好了，捞出来。那打的不少啊，吃不完了。我一会儿给它过个油，吃不完了晚上吃。捞到一堆儿剩了，反正你等一会儿它搁一堆儿炒的。蒜和辣椒好香。茄子、豆角搁一堆儿，倒进去。料汁儿倒进去。炒匀，都准备出锅了。出锅了。先喝汤呀。啊，鱼汤做出来都得喝，不得的话凉了都腥了。鱼汤啊。鱼汤啊，你先喝着。香得很。我不喝，你趁热喝。咱鸡蛋汤的。不是。这不是鸡蛋吗？你尝一点儿，不会让你后悔的。尝着好喝。尝尝这个豆角烧茄子咋样？还没有这点炒过的。嗯。你看香味儿呢，你爸还不喝的。他不喜欢吃这。这个鱼汤弄炖的蘑菇好吃不好的？好，辣还鲜。是吧？嗯。豆角烧茄子，今儿个第一次吃。鱼汤炖豆腐。炖豆腐也好吃。那不像我们俺家弄豆腐。这搁有青菜嘛，炖的青菜比较重。这今个掐了个菜嫩筋。豆腐菜很嫩。